起床上学啦！这是什么情况？怎么那么乱？乔治，乔治，妈妈，我在这儿。佩奇哪去了呀？妈妈，我在这儿。你们的好朋友小鸭子呢？阿姨，我在这儿，我来了，我马上就来了。哇哦，这是什么情况？还有大僵尸呢！哈哈，我也来了。这到底是什么情况呢？诶，还有2个奥特曼。奥特曼竟然睡着了，快点苏醒吧！嘿，我们苏醒啦！啾，都集合到这里了。哎，葫芦娃躺在这儿，你也快点醒来。我起来了，什么事儿呀？这到底是发生了什么呀？猪爷爷和猪奶奶，还有他的小鸡熊大熊二，哇，熊大熊二苏醒了。哎，猪爷爷、猪奶奶还没有苏醒呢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哇，还有猪爸爸和僵尸。刚才来了一阵大风，把我们全刮这儿了。